么今天呢，我们想来谈谈世间法跟出世间法。我们都知道佛法里面有所谓的世间法，也有出世间法。那么一般人都了解了，世间指的就是这个凡尘俗世。那么出世间指的是什么呢？世间法跟出世间法有什么关系？它们又有什么异同呢？我们现在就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。所以世间和出世间是人为的，是对人讲的。对于佛来讲，并没有世间和出世间这样的事。所谓世间是什么？是对于人来讲，凡是呢有人我是非利害得失二分法相对的，都是世间法。所谓世间的意思呢，世的意思是时间，间的意思是空间，也可以讲时间和空间的相加就是时间，像宇宙类似宇宙的意思一样的。那么间呢是间隔间断，也可以讲世间本身呢就是包含着时间与空间，不能够解释成为世就是时间，不仅仅是这样子，世就是包含着时间与空间在内的。比如说世界，那就变成了就是空间的。那么世界在哪里呢？世界在宇宙之中，那就是空间的。那么在宇宙之中不断的在这个延续下去，那就是时间的。那么人能够感觉到有这个世界的存在，有空间的存在，就是因为在时间上滑动的关系。所以呢，时间与空间的相加，应该就叫时间了。那么超越于时间与空间，那叫出世间。至于谁是出世间，那是解脱了，从世间解脱了，也就是从相对的分别心得到解脱，或者是得到超越，那就是出世间了。也就是不受人我是非得失利害的这个影响，所动而动，那么这种人，这叫出世间的人，也就是得到解脱的人了。另外，出世间是不是决定了？不是的，出世间的人应该并没有离开这个世间，这是在心理上，在精神上不受世间的烦恼所束缚、所困扰、所恐惧、所刺激，那所诱惑，就是叫做这个出世间的人。那出世间的人是不是还在世间呢？是，菩萨要成佛是在我们这个人间跟众生在一起，要度众生，所以他不离开世间的。佛成佛以后，他还有40多年的时间，在印度恒河流域在广度众生。所以他这个人，你说他没有出世间吗？已经成了佛，怎么没出世间呢？已经得解脱的，已经证涅槃的，当然出了世间的。可是呢，说了他真正离开世间了吗？没有的。出世间并不等于离开世间，他还在世界上。甚至于所有的菩萨发了心之后他还没成佛之前呢，一定一生又一生，一次又一次，一处又一处，去做什么？去跟世间的人、世间的众生生活在一起，来帮助、协助这个世间的众生。菩萨在火灾里边做什么？是在救火的，是在救人的。那众生在火灾里边造业的、造罪的，在自相残杀的。所以这个不同的地方在于此，在火灾里边的人，在自相残杀的，在互相的斗争的，这个叫做世间，叫世间法。你我是非利害得失嗔贪骄傲妒忌，这些都是世间的。
慈悲、智慧，那就是出世间的。所以用慈悲和智慧，而用不贪、不嗔、不痴，用这种心来在这个人间跟人在一起，这叫出世间的。所以世间啊，或出世间，这个不懂佛法的人，把它分成两节，出世间是好像是离开世间。那么懂得佛法的人，真正是大乘佛教徒的话，他对这个世间呢，就是即世间而离世间，离世间而不会离开众生，这个是真正的叫做出世。实际上，我把这个世分成几个段落一般的众生呢，是叫做念世的，凡夫这是恋爱的恋念世的。另外一般众生呢，是厌世的，他这个世界呢，觉得很没有希望了，他这个总是满腹的牢骚，无可奈何，就是厌世，弄得不好，他自己杀人也自杀。第三世中就是玩世的，就玩世不恭，他自己呢，今天有酒今天醉，明天不管他。这种人呢，不负责任的人，就是玩世不恭的人。这三种人呢，多是世间上的造罪的、造业的众生。另外是出世，出世的呢，就是感觉到这个世界是不好的，这世间的众生呢，都是愚痴的，愚痴在自己自害人，因此呢，他希望能够用佛法来化解自己，自己得到烦恼，自己从烦恼得到解脱，而从智慧得到解脱，得到自在，这叫出世的。另外呢，就像佛、像菩萨，他是入世的，他是入世的，又是化世的，在世间又进入我们人间，进入众生群中，他是入世的、化世的，以他们自己的行为、道德、语言来感化人，用什么呢？用他们的智慧，用他们的慈悲来感化众生，这个叫做化世的。所以世间和出世间呢，不要把它分成两节看，分成两节看呢，我们会上当的，就逃避现实了，变成了。那世间和出世间呢，本身就是分不开的，是一体的两面，也可以说根本就是同一个东西。只是说在观念上不一样，而讲出世或入世，或厌世或念世，还有化世和入世。我想这样子的讲法，也许可以提供诸位呢一个参考了。